若要求财未得财，感谢新民指示。出去！关门下户家中坐，财富家中天顶大。这新明的意思是讲啊，咱咧处理苦的，钱就有天顶连乱。哈，对了。昨暗有人走来咱宫内底，要偷摕油钱。你使啊！你是讲你有的啊？对啊，可以啦。我那个叫叫孩子啦！恁两个门仔在中头进前，若无来钱赶转，我甲恁朋友当作肥料跟你。你看我这他妈的！咱这款人的希望，无人会要紧啦。这个靠伫店的，互人安尼扫来扫去的，趁食查某，趁食查某是干啥？这看无？我比互阮搁去趁大钱，我想我较便宜啊！我求你互伊勇气，大汉吼，我来照我家己。可是你真正毋是啥物本事，你是恁阿公的心肝宝贝。你叫我，该定啦。